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是2025年的2月15日，星期六啊。那么今天呢，我想继续聊两个话题，一个呢是我们普通人和投资理财的关系。这当中呢会聊到一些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去了解投资理财，普通人呢怎么通过投资理财像赚取复利这样的赚取财富，变成富人。第二个呢就是因为星期五吧，川普总统呢和这个普京这边打了电话，说呢这个俄乌战争可能要通过谈判就是结束。那周五呢，黄金的价格呢跌了$50它开始先是涨了接近$40，然后又跌了$50。所以呢我呢也要讲一讲就是接下来这个黄金的一些走势，包括我最近投资的一些股票或者一些金融产品吧的一些情况那接下来就开始吧，废话也不多说了过去我也觉得这个投资理财其实和我没有什么关系，因为我是做摄影的嘛，我就觉得我的摄影技术怎么样提高，然后怎么就是能够买更好的摄影器材，然后呢就是拍更多好的案例。但是呢，后来我发现我非常努力的做了一段摄影以后呢，我也把将来有什么其他更好的一些方式，对吧？因为自己一个人就是工作的也是很辛苦的，对吧？看看有没有什么更好一些用金钱来赚取金钱的一种方式。那么呢，就接触到这个投资理财。那我当然了，我之前也是吃了亏比如说我买了一些房子就亏损了，然后呢，做一些投资我也是亏损的。那么有一个就是著名的经济学家，他说就是如果就是你不去投资理财你不去就是学习它，那么你从其他任何的行业赚来的钱，最后呢都会因为你不懂这个投资理财而失去这个财富那我其实看一看身边这样的事情也是很多的。你说有名的，像那个什么美国的这个拳王麦克泰森，对吧？他这个打拳之前世界第一，赚了很多很多钱，然后就是因为他不懂得这个投资理财，最后就是破产了。还有那个好莱坞的那个影帝尼古拉斯凯奇，对吧？他也是的就也是破产了。之前也是片酬就全球的男明星1号，就好莱坞。但是呢，这样的例子很多很多包括就是我身边的像一些朋友什么也都有这样子的，就本来自己可能工作什么的赚了一点钱，然后呢想去投资看看什么，最后呢都亏损了所以呢就是有一句差不多的话，就是不懂的领域就不要去碰，碰了这个不懂的领域呢，你就会亏损，对吧？但其实我觉得呢，应该来说我们是逃不掉的就我们还是应该积极的、主动的去学习。为什么我说逃不掉呢？就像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去上班我们都是先付出了劳动，然后等到第二个月我们才可以去获得工资。这个是你去工作，对吧？你从老板那边就赚钱。但是当你去消费的时候，按理说你这个时候你已经是去花钱，别人从你这里赚钱你也是先付出钱，然后你才能把东西从商场里面或者什么地方买走，对吧？你也不可能说你先把东西拿了，你到了下个月30天以后你再把钱付掉，是吧？
那有的人会说啊，那有什么信用卡啊，或者说什么分期付款这种。分期付款和信用卡啊，就信用卡之前啊，就是你如果不还这个钱，它会产生巨大的利息，就你晚还啊或者什么啊，他们就会用这种人的习惯吧，因为有个统计嘛，就大部分的人啊会这样的一种习惯，会比如说他这个还款比例可能就会有一部分人会忘记，那么他这部分的人啊，他会产生巨大的这个价值，对吧？它是另外一种赚你钱的这种模式，贷款什么的更是了啊，就是这个利息都是很高的。那想一想啊，就是你去银行存钱也是的，你去银行存钱，你把钱存给银行，那你只能获得一张纸条，其实你没有什么保障的，对吧？就如果说这个银行突然之间没有了，那么你可能就是只能获得你存的一个比例的一个这样的保障，对吧？就是有的，比如说像美国啊、像瑞士啊或者英国啊都有，他们会说就是$10,000或者多少这样的一个保障。但是如果你超过了这个数字，你就等于这个钱就自己承担风险。但是你去银行贷款的时候啊，银行他会问你要这个抵押，对吧？你不管是抵押车子，还是抵押你的房子，还是抵押你的股票，还是抵押什么东西银行认为就是这个事情，就是它有的保障它有利益可赚，所以呢，他才会把钱借给你，并且你还要付给他利息，是吧？所以通过就是这种你个人你会发现就是你没有办法摆脱这个投资理财，你觉得这个你的钱包里的钱，或者是你银行账户里的钱是你的，但其实它又不是你的你并没有办法完全为你的这个钱做主，所以呢，就是我们应该去学习怎么样投资理财，用我们自己的这个知识也好，经验也好有取得更大的收益，让真正的就是你自己的钱属于你，对吧？然后然后也能够赚取就是更多的回报那么为什么就是会发现这些投资理财看起来对不这么公平？那主要原因就是在我们来到这个世界上，就我们诞生到这个世界上，之前其实这个世界游戏规则已经持续很多年了。就是你来的时候，你只是一个参与者，你不是一个规则的制定者，对吧？就有很多很多的这种规则他们会让你就是怎么说，就相对来说你自己是弱势一点，对吧？就为什么你去公司工作你上班然后赚取工资，应该来讲你们不应该平等嘛，对吧？但是你看现在就是基本上大家都认可的，就所有的社会都认可的，就是上班的人这个上班的人就是弱势群体，对吧？老板就是强势群体。那么这些人呢，其实统一的他们的一个特点，就我前面举的所有的例子，就是他们规避了风险，对吧？就是他们把所有的风险都转嫁到了你的头上，对吧？就是你如果那个借钱不还你要失去你的抵押物，你要付利息，但是呢，如果银行倒闭了他只赔给你就是规则里面应该赔的，对吧？你如果去购买一个公司的股票，那么如果这个公司倒闭了那你这个股票就变成零，对吧？但是这个公司他把你的钱拿走了，他不用赔偿什么，他公司倒闭了，他可以再去开新的一家，对吧？或者说他这个有一些其他的理由所以就是你必须了解这个世界上很多很多跟这个投资理财是相符合的一些道理。那么很多人他说，哎，那我就上班，我也不去考虑投资理财，对吧？就我就赚点钱吃吃喝喝，那不行吗？当然可以，对吧？就你只要是当你有了多余的钱，
你就会考虑去投资理财的，除非你这个人就一生你就觉得你没有多余的钱啊，你就是一直是赚一点吃掉，赚一点吃掉，对吧？这个我觉得，确实这个和你就没有太大的关系啊。当然了，这个我觉得不太可能，是吧？也不太现实。所以呢，我上次发了一个关于投资理财的视频啊，就是讲复利的，$10,000可以通过1年、2年、3年，每天增长1%，最后可以赚到多少钱？那有人就会问啊，他说你怎么保证每天盈利啊？其实我们现在不是说要保证每天盈利，没有人可以保证每天盈利，对吧？那如果有这样的一个人的话，那他肯定，就上帝，对吧？啊。所以说，就是我们要保证的是什么？就是你能够尽可能的规避风险，就像那些我前面说到的那些在这个世界上他强势的这些群体，他就是规避风险，他把所有的风险都规避了，对吧？你可以说他是转嫁，其实他也是在规避。那对于我们个人来讲也是的，对吧？我们要就正确的去判断风险。你去投资也好，你去理财也好，那如果说你规避了大量的风险，那么你接下来你不就是盈利嘛，对吧？因为别人规避的风险比你少，你规避的风险比别人多，那同样的，大家在一个市场里面竞争，是不是就是你成为这个市场当中盈利的那一方，是不是？那如果说你不去规避风险你想的就是说赚取暴利，那迟早有一天呢，你会亏光的就像这个美国很著名的一个股神，对吧？我也很喜欢这个人叫那个杰西·利弗莫尔。那他就是的，他一直呢其实靠的就是高杠杆，然后呢做空暴利的赚取这个钱。在他顺的时候呢，他的财富呢确实是增长的非常的快的，但是呢，他碰到了就是历史性的，比如说股灾什么的，那他一下子他这个财富呢，他就爆仓了，对吧？就变成了负资产，破产了，他破产了很多次。那么对于其他那些价值投资，可以说就是讲这种复利的、规避风险的人来讲，虽然在那种就是在那种大的，比如说这种行情，因为没有杠杆的，对吧？它没有赚取暴利它缓慢的积累它的增长，或者说有这个股灾来临的时候就它面临着一定的亏损，但是等到这个股灾过去了这个时期又变好了，那么它呢又缓过气来，又慢慢的变得富有但是像这种高杠杆的，对吧？像这个 JC 利弗莫尔，他就倒下了，对吧？他就起不来了。那么我想说的是呢，那么很多人就会觉得那这种历史性事件我们碰不到的呀，我们怎么会碰得到其实真的不是的在我们身边真的就有很多。我可以举2个例子，一个呢就是我在一个论坛上看到的，像美国一个什么论坛，就是有一个人他买了那个英伟达的股票，他当时是花了几万美元然后呢他买了3倍还是几倍杠杆，他就做多这个英伟达的股票然后呢就是当时不是经历了新冠嘛，然后那个股票一下子不就暴跌了暴跌了以后呢，他就被平仓了嘛，对吧？他就用了杠杆。那如果说当时他没有被平仓，他放到现在他已经财富自由了他放到现在的话，他这个最起码值几百万美元，就是他的这个买的这个股票。所以说呢，就如果说就是他如果就是不要去做这种高风险的，对吧你就会好很多那还有个例子，就比如说像现在我们面临的黄金，对吧？这个黄金现在就已经是一直在历史新高那对于很多人来讲，他可能不关注的，他觉得没什么对于很多人来讲，这就是一个历史性的高位，对吧？就你看到了。那在这个时候，如果很多人他是他如果就是非常大的杠杆去做那他有可能就会经历这个财富就失去了，对吧？那如果说他缓过来，
它这个慢悠悠的做啊，那么就可能它还能够就是存活下来。那么接下来呢，我就说说我最近我的一些投资理财的情况嘛。那说了那么久，这个黄金当然我是做的，对吧？那不管是高杠杆的还是低杠杆的，那我都在做，对吧？那么还有就是一些股票和一些那个其他的一些投资理财的产品啊。首先呢，我先说一下黄金。黄金呢，我现在投资了2个产品，一个呢就是那个CFD 是那个类似于期货的，对吧？这样的一个高杠杆的东西。当然，我的杠杆选择的也不是特别高不是那种什么100倍之类的我一般来说我还是比较注意风险。那么投资这个 CFD 呢，我一般呢是把我身边就不怎么用到的一笔零钱就这个金额不是很高的我拿来投资。那我就觉得呢，如果把这笔钱比如说几万块钱，你把它放到余额宝里面，或者放到什么理财的一些什么那种货币基金里面它的这个产生的价值太低了，对吧？太低了。那如果做这个高杠杆的这个东西呢，那我如果做一个周期那它其实它的回报呢还是不错的，对吧？那我以前面3个月为例就是我这个回报率呢，差不多接近是20%就是前面3个月，对吧？因为它的这个杠杆嘛，加上去如果你是10倍杠杆，那么你前面3个月你赚2%，它就要赚20%，对吧？所以它的这个回报率呢是很高的，但是呢，因为这个风险也高，所以呢，就是我一般呢，我都会把它放的比较低就是买的很少，对吧？比如说我买这个0.01买0.02对吧？那我给它多放一点时间，是吧？那就是这样来赚取。那么还有呢，就是比如说一部分比较正式的资金比较大的，那么我就会给他买这个黄金的 ETF 那么我目前呢买入的是一个双倍看空的这个黄金，就是我买这个黄金是下跌的因为这个黄金呢，它之前它虽然屡屡破高位，对吧？但我之前我的一些视频我分析我也说了就是这个川普总统上台以后会有很多变化，对吧？那么黄金应该来说呢，会在它这个任期里面呢，会回到一个比较低的位置。那如果说长期来看，对吧？你说10年、8年，那随着什么通货价值或者什么东西的，我当然觉得这个黄金它是会一直上涨的，对吧？但是如果说就川普任期里面这个，那我觉得呢，它可能下跌的概率呢是更高的，对吧？当然了，这个下跌也有一个数字，对吧？那么现在我也没有一个心里面的一个底，对吧？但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这种下跌起来这个数值呢，它也应该是超出我的预期的比如说我认为它是会跌到2000，那也有可能它会跌到1800、1500甚至，对吧？一般它是超出常人的预期的。就像我觉得它涨到2700、2800已经到了现在它又涨到接近3000，对吧？那我的心理价位，比如说我觉得3000我就会止损，就是说那个就是高杠杆的，对吧？但是呢 ETF 我就不会去止损了，因为 ETF 做空的这个黄金的 ETF 呢，周五它大涨了接近5%那么最多像这个黄金再涨5%的话，那我这个也就再亏损10%，对吧？就本金上来讲，所以它这个东西可以一直放下去的。那么它呢就降低了这个风险那 ETF 呢，目前来讲呢，我是保本我没有那个盈利，保本就是我多少买的跟现在是差不多。那个高杠杆的那个 CFD 呢，黄金的 CFD 呢，我目前是亏损的但是我买的比较少，对吧？所以是浮亏。那么我也会
设一个止损点，对吧？比如说3000，黄金到3000我就止损啊。当然这个资金量也不是很大，所以这个它的这个损失也就我能够承受啊，在我的预期里面。那么再说说别的产品啊，就我还买了什么呢？就是一个双倍看多天然气啊，这个美国那个天然气。那么我之前我也录了几期，我就说过的，对吧？这个双倍的这个看涨天然气呢，它之前最低的时候跌到那个40多啊，然后呢我50块买的，50块买了以后呢，那么它涨到一波涨到80块，当然了我没有拿到80块啊，我是差不多在60多我就卖掉了，然后呢涨到80块时候呢，我又觉得呢它又会继续跌到50多啊，那目前来讲它确实又跌下来了，跌下来以后呢，那我后来又进去又买了以后呢，它又涨到60多，我又给它卖掉了，对吧？它现在又是70多了，那么它的目标呢，应该来说我认为还是会到80多的。这个天然气我之前在之前的视频里面讲了好几次啊，我跟那个一个加拿大的网友，有个加拿大的网友呢，他咨询我啊，关于一些那个投资理财方面的那个内容，那么我也跟他聊过啊，就讲了我的一些看法。那么目前啊，如果他看到这个视频，他应该知道我讲的跟现在的这个差不多，对吧？当然就不是每一波，就是它上涨的2波嘛，不是说这每一波这个80块这个顶我都能够赚到，对吧？我承认我没有这个能力啊，我觉得就是一般到了我的预期啊，比如说我50多涨到60多，我觉得涨20%，那么连续进去2次赚到30-40%啊，我觉得我就满足了，对吧？我也不会就是说一定要涨到那个，就是把所有的利润全都吃掉，对吧？这个我没有这个想法。那么再说说还有就是股票了，对吧？股票呢，其实今年，应该从去年吧，2024年的时候我就录了很多股票的视频啊，一个呢是当时我就说啊，这个香港股市啊或者美股里面都有的，像这个哔哩哔哩，对吧？一个中国的概念股，科技概念股。啊，我认为会涨。还有就是小米啊，这个我当时都是比较看好的。那么确实，当时我说要涨的时候呢，它才10块钱，那现在呢已经涨到20多块钱，对吧？最高的时候差不多翻了有2.5倍左右吧。啊，其实也就短短的没有多久啊，就1年不到一点时间。那么这些股票呢，都是算是比较好的啊。其他的像那些什么星巴克啊，那个露露那个就是那个瑜伽服啊，还有什么一些股票，当时我看了都是在一个比较好的位置啊，我当时都说过。那么这些股票呢，当然我看了，我觉得会涨，但是我最后我没有买啊，我最后买了一个什么呢？我买的是个英特尔啊，就是最近挺火的一个股票，对吧？那么当然了，英特尔呢，当时我一看啊，它跌到这个非常低的一个价格啊，接近只有这20块左右啊，当时我就买了，因为呢，那个时候我也想过买英伟达，但是英伟达呢炒得太高了啊，我当时就一直说这个英伟达太贵了，对吧？那么同时呢，我又关注起英特尔啊，我认为呢，就是这个英特尔呢，就目前的价位呢，就当时的价位吧，是值得进行价值投资的，对吧？因为英特尔就倒闭的可能性不高，是吧？所以我当时就去购买了。那现在呢，市场上有一些传闻说，那个美国什么川普总统打算让这个英特尔和这个台积电合作，对吧？所以市场上这个英特尔呢就这两天涨了差不多30-40%吧。那么基本上呢，这个英特尔呢，那个我也赚了30%左右啊。那我已经卖掉了啊，已经出手了。后期呢，当然我还会再密切关注的，对吧？因为其实我还是挺看好这个股票啊，但是问题是可能我的风格啊，就是我觉得到了我的利润的目标，我就走了，对吧？我不会去看它什么2倍3倍，因为反反复复的
也比较，就我心态可能也会受影响，对吧？我觉得就是在一个非常我认为有安全的一个价位去买进买出啊，对我的生活就对我的心态不会有什么影响的。那么这个股票呢，其实我买的时候，当然我也没想过什么会跟台积电合作，对吧？因为我对这种市场上这种东西，新闻什么，我不太看那个东西啊，我就觉得就是说它的价值是否值得投资，对吧？那么这两个呢是比较应该来说，我今年年初就是如果我的资金分为3份，那么ETF 目前是不赚不赔，对吧？那个黄金的天然气和这个股票我都各自赚了30%。还有一个呢，比如说一个余额宝这样的这种货币基金这样的小资金做这个 CFD 的，对吧？那么它目前呢是亏损的但是这个数字呢是很小的，是吧？所以我讲这几个案例呢并不是说我的这个操作有多高明我有多厉害，对吧？我只是说这是一种投资的一种方式，对吧？就有些人不是说嘛怎么样可以去获取这个投资就是赚更多的钱，对吧？又没有什么风险那么市场上这样的这种东西就是很多的，对吧？你比如说你去买一个比特币这个比特币很有可能因为什么你钱包就是这个数字钱包你不懂，或者说这个比特币买什么交易所什么的很复杂，对吧？又或者说它有法律上的一些风险，对吧？什么漏税偷税的资金的问题，那么我们可能就不太会去买这个东西。但现在就会有很多 ETF， 对吧？你就可以在股市里面，你就可以去买投资比特币的这个东西。那如果这个比特币涨，这个 ETF 也会涨比特币跌，这个 ETF 也会跌，对吧？那么这样呢，就其实变相的呢，它降低了一些你的风险，对吧？所以说就是我觉得投资理财最重要的最基础的就是先降低风险我举个例子如果说我买这个 CFD 用的是我大的资金那如果这个我买这个 ETF 买的是我的这个小的资金，那我现在大的资金我已经爆仓了，对吧？因为我之前视频我说过，2700开始我就看空黄金，现在差不多涨到2900多了有那个接近$300左右的这个浮亏。那如果是高杠杆的话，30倍、100倍，那谁承受得了，对吧？所以这就是一个非常现实的例子。但是呢，如果是 ETF 我现在是不亏不赚，对吧？那我如果它黄金再往下跌一点我可能能赚个5%、10%。如果它涨一点我也无所谓，我就放着好了，或者以后再补仓这个因为现在已经是历史高位了，它再往上涨有可能，但是它的这个下跌的空间相对上涨的空间来讲，就短期来讲它还是下跌的空间比较多的，好吧？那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如果对投资理财感兴趣的那也就可以关注我。我呢一般会用最通俗、最简单的这个语言和你交流，谢谢。